陪我聊世界，天天都更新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来看意大利对上中国的对决。这场比赛我觉得算是蛮特别的，因为意大利跟中国的保兵都是手很短的工兵，他们的优点都有各自的优点。那我们稍微来讲意大利的，意大利的保兵是热那亚弩手，那是打骑兵的话会额外伤害。那他的缺点就是手很短，也不会说短到哪里去啦，但是就是跟工兵差不多。那重点是它的造价也是蛮贵的，虽然比弩兵便宜了5块黄金，但是木头的需求量是比较高一点的。那我个人也蛮喜欢玩意大利的，因为意大利本身打，因为其实天梯上面啊，我们这个分段1600分左右的分段的玩家，玩马国的人还是偏多，大概80%的人，所以基本上你玩意大利基本上是通杀了。对面打马你就出工兵嘛，对面打工兵你就点巨盾，巨盾的话可以加一远防跟一近防，哇，你不管怎么打，对方打工兵，然后你又可以用这个巨盾，然后又再打这个优势出来，工兵对射你也不会输人家。好，所以这个意大利哦是非常非常凶狠的，但是他有个缺点就是没什么经济加成，他最大的加成就是生下一个时代的时候那个食物资源量会减少 15%， 这是他唯一的真时代的每一个时代的优势。经济上来说的话，真的是要控得很好，才可以打出大量的资源。要苟到后期才会比较明显的优势，要等到这个热那亚出来之前是比较弱势一点。好，那来讲一下中国。中国的话是一开始有7只村民，何主命令？也是7只吗？好像是吧。准备就绪。有忘记了？什么？还是5只啊？7只还是5只的样子？大家一开始村民数很多，所以就是应该是6只吧，3+3，一开始3村，然后再加3村，对，应该是6村才对。那一开始他会6村，但是食物会减少215跟50木头，所以导致他一开始如果配置没有配好的话，很容易就会村被追上，像这样子持平。所以这个中国可能是随机倒的，所以导致他前面的配置没有配好。那要怎么配呢？最简单的配法就是一开始把所有的村民收村，然后不盖房子，然后赶快把羊拉到 TC 下，然后赶快吃肉，然后吃到50肉的时候就赶快去放到把肉放到 TC 里，然后开始产村民，然后就可以拉村民去开始盖房子，然后不要卡人口。这是比较一个正确的玩法，但这边好像似乎有点问题，所以导致这边村民数是一样的，并没有一个村民上的优势，优势看起来好像也只领先半村的感觉。并没有领先到一村哦，好像有领先到一村，所以这边中国只有拿到一点点的优势，并没有太好的感觉。好，那再来讲这个中国连弩。中国连弩的话，它的伤害非常非常高，它可以算是工兵步弓里面攻伤害单体伤害最高的一个文明，也是全游戏里面伤害最高的一个工兵单位。那它的连射的效果可以打这个巨型投石机跟冲车哦，都是有个不错的效果的。还要打一些远防告单位，例如老鹰啊，或是这个古拉姆，都会有个不错的效果。但是问题就是还是会被 counter 啦，毕竟他们还是工兵属性哦，被古拉姆打的话还是蛮痛的。那骑兵硬贴上去的话也是蛮痛，所以有点像是互相伤害的感觉。但是最大的问题就是他手短。所以出战矛大量的话还是蛮 counter 对手的，还有这个投石车。好，那看起来两边的经济好像都是正常开局，看一下这个配置都蛮正常的。没意外的话两边都是打一个封建开局，20P 没有人打直城，跟这个地图也不允许他打直城，这个太开阔了。两边都是超级开阔地形。那这个金矿，意大利在前面是蛮糟糕的，这个金矿在前线的话就会有很容易被控金，而且果树在前面，所以整体来讲意大利前期防守是要非常注意的。那中国的话就要赶快趁这个地图优势来说去进攻会比较好。那这边的话在这边围一下用这个 TC 联防就好，因为它果树的话也算是一个不错的位置，这边还有高地，那基本上的话还可以高打低，而且黄金的话也在里面，把这边围的比较偷一点，还算不错。这边围到这里的话，这边的木头还可以挖一下。好，那由于两边的地图来说都不算是非常好，所以两边都没有打得非常的凶，没有打这个棒棒。
那有可能会打这个工兵或是落马开局。我个人觉得是工兵开局的可能性比较高啦。意大利这边反正是什么都没有出哦，我专心在农。那这边看起来真的需要打小攻了。因为这里有挖黄金，准备就绪。只要有挖黄金的话，打小攻的开局是十之八九不离死的。好，那这边意大利是选择出肉嘛？肉马跟工兵的差距就是一个杀伤力的问题。肉马的话很难这样走进去哦，但是如果我没有围死的话，还是有机会进去。准备就绪。那现在看一下中国要不要围死哦？有围死的话，中国的优势就很大。围死，然后出工兵，然后长枪兵出去，直接开始骚扰这边的金矿区跟这个古树。但是还好，意大利这边还有一块小金，所以这边伤经济的程度并没有那么大。好，只要有一块小金在里面的话，就算大金被控了，还是可以存活下去的。好，那这边单位逐渐成型，一支长枪兵跟四支工兵直接出门了。这边是要直接进去吗？这边果然还是要围死哦。没错，因为通常我们这个分段的玩家都会知道，如果真的要这样打的话，一定要围死哦，不然很容易出事哦。落马绕进来的话会很难受。好，工兵过来直接杀掉两村，哇，大赚大赚！中国这边小攻果然蛮有杀伤力的。好，凑合过来这边抵挡一下这边战矛进攻。这边小攻过来。好像有机会再杀到一村，但是又收村了。目前中国是以拿到两村为优势。好，那看起来意大利这边省了蛮多的资源，因为意大利每升一个时代都会有 15% 减免，所以这边优先点下这个城堡时代。而且罗马也只出了两只而已，战矛也出了相当少，才五只而已。所以这边目前意大利有一个生时代的小小优势，大约是又赢30秒左右的一个时间了，30秒至40秒左右。那这边的话，中国发现意识不对，对方出的兵很少，而且还抵挡住了这波攻击，把所有的兵直接呢放回家防守了。好，那这边肉马加上战矛直接硬砍那个木墙，如果没有奴兵的话，这个进来会有点难受，而且这边被点硬防了。在某一防的话，这个奴兵会很难打。好，直接补下一个四级，完美，这个四级补得好。好，那工兵出门没有被抓到哦，不幸中大幸。要是有被抓到的话，就很尴尬了，很容易被包夹。好，但是家里已经有一坨战矛兵已经在防守了。这边是点下二级兽跟二级伐木，算是一个标准开局。点下的话，经济就会特别好，而且是三 TC 哦，哇，一上层就三 TC， 然后二级射跟伐木都点了，但是中国这边的选择是没有开 TC 的，而是点下这个大雪，开大雪跟弹道雪，要来打一个强军式的打法，哦，两边都是，这边再杀三村，我的天，直接飙到五村啊！好，那这边有点被闹到的感觉哦。两边杀敌数其实差不多的，但是意大利这边有点惨。这边强弩的弩兵很难解，不是强弩，强军式的弩兵。因为这里还没有升战矛，这个没有战矛的话，过去很容易被射光哦。好，要躲一下，躲避一下这个刀锋比较好。不然这边强弩，这边弩兵直接过来墙上的话，战矛也是会受不了的。好，这边三级好之后应该可以硬伤一点点，但只剩两只可能会有点危险了，还是要退一下。什么？好，强弩都往后退，但是中国这边还是在打一个强军式，双 TC 弩兵，双射箭场再出弩兵。好，但是这边意大利哦也是断村去点这个大雪。然后再点这个弹道雪，看来还是要升一下这个弹道雪防御一下。好，点一下，中国这边打更凶啊，还补下了 BK，TC 并没有补下第三个。这边也是万人挖金。目前看起来意大利村民数还是有点少少输哦，因为没办法，为了要补这个弹道雪，这个村民没办法一直去撒田，很容易会有断村的问题。
好，那意大利这边应该还是要去打这个战矛。那中国的话，一样是打这个工兵加强弩。看情况再去出这个骑士，对中国来说会比较好一点。因为纯工跟头车的打法会比较伤了，除了伤经济以外，那本身对上这个战矛的效率也没有比较好。你看这边，他九只八只战矛，你其实出一只骑兵就可以搞定了，还不需要头车。 这八只战矛有机会还是可以秀掉这个头车的，所以还是有点风险在的。好，这边再杀一村。好，大量的战矛继续再出，但是这边战矛量不够多，头车还是轻松解掉这些战矛。好，这边强弩两边对射，高打低。 但是强弩，不是强弩，弩兵的话有一个射速的优势在，但是这边战矛的量不够多，会有点危险。哇，这边出来被抓掉，战矛直接点弩兵，伤害是蛮高的，但是数量又够多，残冲刺。哦，原来这个是在等头车过来啊！哦，头车过来的话，弩兵的操作就要很小心。哇，直接投光，直接原地过世，连空都不想空。呵呵 好啦，至少换掉还头车哦。好，但是这边中国反而是优先点一下这个帝王时代。那为什么会先优先点一下帝王时代？原因是因为它地上 TC 开的比较晚，那算是个比较正确的选择。因为如果你是双 TC 打了一段时间，要补上地上的 TC 的话，通常都是点下帝王时代之后再去把这个 TC 盖好，再开始升村里，这样子的话就不会时代升太慢，容易会落后人。 落后于人家，然后就会出变成一个打一个变身他名失误的一个问题。好，那中国这边补下第四个 TC， 哇 ，TC 越补越多，但是意大利也是四 TC， 在外面还补下了一个城堡。好，那点下了这个强弩升级，好，终于有强弩可以讲，强弩跟轮轴还有化学，那这边的话，强弩的伤害就会变成最高了。 中国打一个极限工兵升级，但是意大利这边呢？意大利也是升级工兵，强力护栏跟化学，三级防也点了。那这个巨盾要不要点一下？巨盾的话，刚刚有讲到也会加一远防。好，战矛看到强弩过来，直接硬吃。哇，但是这边强弩的量好像不够多，其实死了蛮多强弩的。 哇，我觉得中国这里有点亏啊！虽然硬吃还是可以吃得掉对手的战矛，但对方是不用黄金的，你的是要钱的，人家是免费斩，你是要钱的，这样换起来就是有点亏的，不行不行不行，不能这样打，还是要撤退一下，出个战矛，有点肉嘛，啊果然还是要这样打。好，那这边意大利点下了这个火炮，啊点下火炮的话，意大利会很有优势哦。 顺带一提哦，意大利点这个火炮是有那个八折的效果，它出火枪跟这个火炮都有八折，它只要是火药单位都有八折，所以火炮点下去之后，打对方的强弩啊，或者是战矛，都是有一定的效果在。对方出头车的话，也很容易被这个火炮给解掉。好，前线看一下，头车直接硬投，但是有点难，高地打低地的战矛很痛。 直接收掉了头车，这边大量的落马，防御没有点完的关系，所以被打的还是蛮痛的。大量村民过来想要去挖资源，但是被抓包，有点惨。好，这边强弩直接硬射，但是这边还有城堡，有城堡的话就可能又占不到便宜了。哇，意大利这边防守防的还不错。什么？我这边还有三村又要送了。 哇，一村两村三村，大量落马过来，直接要硬劫了。但是三房都点好，三房有的情况下，这边战矛可能会送光哦。要不要退一下呢？哎，结果意大利也是打大落马，但是没有三房的状况。意大利防的非常严密哦，该守地方都有守，直接出这个大落马，直接往前推进。大落马点下了一攻之后，要怎么打呢？哎，这边中国点下骆驼。 重装骆驼的升级，哎，结果打骆驼还不错，骆驼打这个肉马跟这个战矛都还有加成，还不错，这个选择我觉得可以啊。好，那火炮直接出来硬拆城堡，三级防也点一下，但是
骆驼很怕远程单位的攻击，即使战矛没有防御的情况下，也是会很痛的哦。虽然这边是有三防啊，好，那这边三防骆驼直接硬上，大骆马直接硬砍火炮，火炮瞬间原地过世，但是好一台火炮也被抓到吗？剩下一滴血，一滴再一道，哇，火炮全被解光，大量的战矛。 打骆驼跟骑兵有点虚弱，有点不足。然后撤了吗？反正这边已经开始在点这个热那亚弩手，热那亚弩手点这个弩兵，把点这个马是非常非常痛的。哇靠，直接被点光了。好，那这边点下热那亚精锐升级的话，中国就会非常难打。热那亚弩手想要伤害6加4升级完之后，这个伤害数值会再上一层楼，会变成7。 加4吗？没有，6加4。啊，对哦，他本来就少一攻，不好意思，他本来就少一攻。对，跟弩跟强弩比起来是少，是一样的伤害。那跟重装马弓比起来的话是少一攻的，重装马弓的话是7加4。那热那亚弩手是6加4。好，6加4的话打这个骆驼跟骆马会很痛，哇，直接瞬间蒸发。 好，那现在最大问题就是要怎么打这个热那亚弩手。对方还有点这个巨盾情况下，就会非常难搞，但还是没有点。那个巨盾要是点下去就很舒服了。哦，我一讲完就点了巨盾。意大利点下巨盾之后，这个中国的工兵就会很难打了。 哎，但中国点下这个2级建筑，这个建筑血的话，让城堡的坦度又再更上一层了。那所有的建筑也是。好，那点下之后，确实有点挡住这里的攻势，但大量骆马想要去下面骚扰，但是这里有中国的骆驼防守住，所以应该这一波进去还不会GG。 但是重点是正面的，正面该怎么打，就是个问题了。好，大量的骆马过来，这边再围，哎，围起来，可以。好，把一些骆马甩这边，这边的话要来进攻了吗？这边前面想要盖个城堡防守。哇，中国其实挖了蛮多石头的，这边也是石头，这边也是石头，都是中国的在挖。 好，这边战矛过来直接硬拆吗？还是这里有骆马？有骆马的话，这个战矛效果很好。这边直接硬点村民，不要让对手盖。但是火炮在后面，火炮打战矛的效果太好了。哎呦，我的天！我觉得中国这样打可能会出事。意大利直接无情开射，射光了所有的骆马跟骆驼。 基本上都是原地过世。哇，只剩下战矛，全部都被射光了。意大利弩手很强势，你就算拿工兵跟他对射，他的防御力还是比你高。我们来看一下热那亚弩手的防御现在有多少？哇，1加4，0加5，近远防都是5的状况，怎么输？大量骆马直接硬掏战矛，但是这边骆驼有点走过头。 还发现后面的战矛被肉马可能白痴，但是战矛已经送差不多了。中国这边资源非常紧绷，然后后面这里挖金的村民也被抓包，意大利慢慢推了出来，火炮继续在输出。那怎么办呢？中国虽然现在问题不是黄金，现在是没有单位可以针对对手的意大利热那亚弩手。现在出头侧的话，对手又有火炮，火炮打头侧又是 counter。 但是要打这个热那亚弩手的话，就只能出战矛，战矛的话就会被这火炮打，所以这边只能打出了GG。哇，太难受了，完全不知道该怎么打。这个中国遇到意大利很难受啊，所以我才觉得意大利打单挑非常非常的好。他不管打对手是工兵国或者是马国，都是很 counter 一个状况。 然后如果对手打步兵的话，你也可以打工兵加佣兵。这个意大利真的是对我来说是全能型的一个文明的，非常非常香啊。中国的话，工兵互射的话，又有刚刚说的小小的瑕疵哦。不打这个中国连弩，感觉是不太行的。如果只打强弩的话，确实会有点后继无力哦，因为这个意大利的巨盾效果。
让这个强弩来说没有那么强。但如果中国出中国联弩的话，可能剧情剧本又不太一样了。感觉上中国这边后面选择有点怪怪的，只能这样讲。好，看一下两边经济发展，两边其实经济是差不多的，因为这边轮轴跟手推车点时机是差不多，没有差太多，大概都差5分钟左右。但是你看这边经济，中国黄金是挖比较多，但木头跟食物是意大利比较好，基础打得比较好的是意大利。但我觉得这边也不是太大经济问题啊，最大问题是中国这边没有出中国联弩，单位上的选择有点出现了一些失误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